一个封闭，避免游客到上到五里亭做一个聚集。停车场部分我们早上也有讨论，因为考量到用路人行经那个河湾山区，那他可能需要上厕所，那停车场临近都有一个公厕，游客愿意那个配合，那我们就是劝导为主，那如果真的不听的话，我们才会执行那个就是依法来处理。我们现在其实是做一个疫情的公告的封闭，那如果你进入那个区域的话，就依照这个部分来处理，依照国家公园法第13条公告禁止事项的部分，1500到3000。封闭，避免游客到上到五里亭做一个聚集。停车场部分我们早上也有讨论，因为考量到用路人行经那个河湾山区，那他可能需要上厕所，那停车场临近都有一个公厕，游客愿意那个配合，那我们就是劝导为主，那如果真的不听的话，我们才会执行那个就是依法来处理。我们现在其实是做一个疫情的公告的封闭，那如果你进入那个区域的话，就依照这个部分来处理，依照国家公园法第13条公告禁止事项的部分，1500到3000。